left a trail of broken hearts. But you were different from the start. How you smiled when you said my name that night. It's like I dreamed you up inside my head. I thought the picture perfect love was only in frames. 大家好，今天是第3天，我们在The Nest 饭店的顶楼的游泳池，风很大，琪琪看镜头，耶！早安，拜拜。The Nest 饭店的泳池，无边际泳池很漂亮，但是因为冬天比较冷，所以我们没有下去游泳。夏天来的话可以游泳哦，风景很好。我们来到1楼大厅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准备出发，开始今天的行程咯。饭店的大厅整个很有质感跟品味，文书气息呢。南洋度假风格，整个很chill哦。哇，这个角度看过去超美的。你要变魔术了？啊，怎么变呢？请。哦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蛋糕。妈咪吃蛋糕。看看那个是什么？哦，一个蛋糕而已。它可以变的哦，好神奇。啊，你生日刚好是草莓蛋糕哦，对不对？是草莓蛋糕。对不对？这个也是草莓。好，你说拜拜，我表演完了，谢谢大家。来到冲绳就是要放慢脚步，轻松的玩，不用刻意赶行程，按照自己的步调，一步一脚印的去走。看看街边的风景，感受当下的风与氛围和温度。这间是我们昨晚去吃的居酒屋红蜻蜓，早上的外观是长这样子，推荐给大家哟。走路5分钟前往单轨续桥站，我们要搭到奥武山公园站下车。又在玩了，又在变魔术了。它那个原本是蛋糕的，猫咪蛋糕。搭乘单轨至奥武山公园下车。现在要走去奥武山公园，小朋友要玩溜滑梯，对不对？这里有护国神社、冲宫、奥武山公园3个景点可以参观。我们要先前往奥武山公园，让小朋友放电溜滑梯。这个奥武山公园。要啊！因为这样子就是水运动啊。哦，这样会长高，对不对？转过来这边。他们说完不是那个也算运动先去公园。那个也算运动。好久不谁没有买笔记非常会台湾。今天的天气阴阴的，风还蛮大的哦。但重点是应该脚会酸吧？为什么脚会酸？因为很大的楼梯呢。对啊，奥武山公园到了，龙龙在前面哦。
好，你要先去玩哪一个，小朋友？去吧。它是用砖块搭成的楼梯耶。好特别哦！开始玩喽。这是日本的公园，你第一次来日本的公园。哇，这里有鲤鱼可以玩呢。啊，这里有鲤鱼可以玩。哦，好，你玩。啊，很漂亮哦，这没牙齿。没牙齿。湿湿的哦，下面是湿的哦。先看爸爸表演啊，裤子都脏掉了啦！这边呐，你从这边，爸爸有溜过的地方，裤子都脏掉了。没关系啊。咻！没关系的，哎，有小。奥武山公园，操场溜滑梯，啊，爸爸太大了，所以爸爸不能溜，所以你可以溜。是小朋友的天堂哦。小朋友。爬得上去吗？加油！爬不上去，我抱你。你抱我上去。加油！阿武山公园是小朋友的天堂，小朋友玩得很开心哦。过桥了，很好玩哦。你在走天空之桥哦。成功！因为雨天路滑，不是走那个走下来，抓栏杆。对，抓着走路就好了。好厉害哦！哎，这个你不能溜太快哟，会飞出去耶。阿武山公园旁边就是充宫，我们现在来参观充宫哦。按照指示跟着直走前往就到喽。左手边是各式各样抽签的签师，你可以按照自己想问的问题下去挑选抽签。啊，好可爱，可以钓鱼抽签耶！
带大家来参观一下吧。这里有满满的玉手哦，灯笼。我们带了一只神龙回家，还有招财猫手上拿的这个千万两。哇，各式各样的玉手，根本买不完啊！这是玉手控的天堂哦。你看这个好可爱哦，我也有买一个给我的朋友。熊手是日本传统开运的吉祥物。有抓住福气、开运、招财的寓意。这里是12只的玉手和12只的本尊金卡神佛像。这里是充宫的正殿。哇，鸟居好漂亮哦！祝大家新年快乐哟！参观完充宫后，我们走路去达成当轨。我们要去 AEON 购物中心吃午餐哦。搭乘单轨至小绿站下车。AEON 的1楼有美食街，可以挑选你想吃的食物。讲，我们到美食街了。琪琪吃的是这个儿童餐540，然后还有送一个牛蛋哦。这一间在小绿站的AEON的1楼。自己吃一碗哦，很棒哦，很厉害哦。有的断呢。吃的是这一间的生姜冻饭。生姜炒猪肉料理定时，还有一碗面，冲绳面。点1号日币1190。我们点的是烤鳗鱼牛冻饭。哇，这里也有卖鲷鱼烧和章鱼小丸子。晚上回去饭店的时候再来买回去吃。章鱼小丸子。上面也有，下面也有。好，开始。上面也有。你要哪一个？那我蓝色好了，我喜欢蓝色。日本的儿童餐真好，吃完还可以换一颗扭蛋。再转，出来了，开箱。要不要爸爸帮你开？你开箱是什么？
好可爱哦！一个人呢，捏捏乐的人可以玩，你跟他合照一张。耶，你人呢？人呢？小人，刚好是你的小人。我们现在来到 Aeon 3楼的小孩天堂，这里有小朋友的游戏专区，30分钟的放题，只要日币500块。哇，好厉害哦！你怎么那么厉害？挖土机你好厉害哦！都可以，看你要选哪一个角色，按下去。这么厉害！店员会给你一张卡片，你只要去机台逼一下就可以玩了。30分钟的游戏吃到饱，只要500块日币，60分钟只要日币1000，是不是比我们的汤姆熊还划算啊？琪琪听到要来这里玩，他说他的梦想成真了。小孩子的快乐就是这么简单。抓到了一只，恭喜！好厉害呀！可乐，可乐。我们现在要前往赖长岛温泉饭店泡温泉、龙神之汤，搭乘计程车是日币1300，先从单轨小路站搭到赤里站下车，再转搭计程车。朋友玩累了，刚好可以在计程车上小休息一下，大约10分钟。很快的，我们就抵达赖长岛温泉饭店。赖长岛的温泉饭店出来，对面就是巴士的公车站牌，所以回程的话要搭巴士也是很方便哟。来带大家看看一下赖长岛的风景，今天风也是蛮大的哦。今天的赖长岛，哇，这个风超大的！你看旁边的树
狂咬。海风超大的，冷冷的天气超适合泡温泉的。我们走吧，龙神之滩有一个户外温泉，可以看到飞机起降边泡汤哦。进入饭店，跟工作人员说你要泡日归温泉，按照指示直走到底，就可以抵达龙神之滩的温泉招待处。哇，里面好温暖啊！大人一人是日币2000，小朋友是日币1000，学龄前儿童是无料免费。泡完温泉的 SOP 当然是要来一罐冰凉的牛奶啊！牛奶配软糖。泡完温泉，整个人很放松、舒服。我觉得冬天来赖长岛泡温泉真的是不错的选择哦。建议大家也可以把这个行程安排在里面。61号请打开。下看，现在要往下。好。打开。压下去，走过来，对，好，开门。我们很幸运的泡完温泉后走出来，公车就在对面了，所以我们马上跳上公车，立即搭乘公车往返市区。我们从赖长岛搭乘公车至赤岭站下车，车票是日币150。赤岭站下车后，转搭单轨至小鹿站 AEON。哇，你有看到那个章鱼烧在跳舞吗？好吃的鲷鱼烧，它有卡士达奶油和红豆口味哦。这里也有卖我最爱的酱油团子。选择障碍的小孩不知道要选哪一个蛋糕。下好离手。AEON 真的很好逛，很好买。我们又跑来买草莓了，买回去饭店吃，慢慢的享用。给我笔架，走。我们找个椅子先坐一下哦，等爸爸。妈妈在录，自己带。哎呀，不要太近。这个很好喝哦，咖啡牛奶。大家有来日本的话，可以买来喝看看。这个是我抽到的蜡笔小新的，然后这个饼干是这个颜色，一模一样。那包装袋也是这个。哇，好厉害哟！好，你拜拜。看我抽到石膏，然后他说草莓。草莓，好，很棒。好，跟拜拜。拜拜。